Hello， 大家早安，我是恩妈。今天呢是恩妈开场。我们昨天呢跟恩恩讨论了一下，说，哎，你最近想要拍什么影片？然后恩恩说很想要拍一个恩恩的一天跟大家分享。我们之前有拍过的是恩恩上学的一天，那我们这次呢是要来分享是恩恩放假在家里的一天。然后我们也会分享到，我们是怎么拍影片的。对，我们怎么架灯啊，在脚架拍影片。那我们现在赶快呢去叫恩恩起床吧。恩恩，早安。早安。你知道今天是礼拜几吗？今天是礼拜六吗？今天是礼拜一要上学。做什么？好啦，今天是礼拜天。你的作业写完了吗？还没写。所以我们要做什么？写作业。对，我们要写完作业才可以玩你的游戏哦，好吧？那爸爸呢？爸爸去买早餐的材料啊。你想吃什么？我要吃烧肉蛋吐司。不知道爸爸会不会做烧肉蛋吐司？那我们先起来把作业写一写吧。好。好。好，那你先玩玩具，妈妈去看一下爸爸，好不好？好，妈妈拜拜。拜拜。待会见，待会见。在你的头，爸爸早安。早。恩爸小厨娘。你很可爱，你今天好淡的，我要看。哎，好可爱哦，爸真的很适合做那种卡通料理，看起来好好吃哦。肚子要烤一下。它很小哎，两片就满了。肚子要把它烤得脆脆的。脆脆的。煎肉肉。哦，买煎肉。哦，你刚刚去买的。对，然后用酱油、用粉去腌它。哦，这么高级。就把它做成烧肉啊。嗯哼，早餐可以吃多一点没关系。如果是晚上就不要吃太多。我喜欢看它在那边歪歪歪歪的样子。好香哦。对呀、啊，马上就好，马上就好。干嘛干嘛干嘛？为什么把衣服拉走？陪我玩。我在温烧肉，我现在很开心。你在倒车吗？小心啊！肉肉肉肉，我是赶着回来看肉肉。哎、欸，很漂亮哎、欸。有啊，上车了。早餐好了吗？好了好了。耶、yeah! ！赶快欢呼！这早餐也太丰盛了。老板来一份牛奶。可爱啊。我看到了，你嘻嘻嘻嘻，太可爱了，你想要一下你？嗯嗯，好假好假！我的蛋是全熟的，开心吗？妈妈煮的餐点好好吃哦！真的吗？把它全部吃光光。恩恩平常是都在幼稚园吃啦，你在幼稚园吃什么？早餐。早餐、午餐，然后下午的点心，三餐，这么棒哦！早餐大部分都是吃粥类的，哦，嗯，然后午餐大概都是吃饭类的，嗯，然后下午大概会吃火锅，或者是喝那个火锅料，啊，都还会喝饮料，然后吃面包，会喝凉凉的糖，很棒哎！然后有时候会喝蜂蜜水，哇，所以都是厨房阿姨给你们的，对。真的很厉害耶，整个快吃完了哎。嗯，我吃完了。嗯，好乖好乖。这是恩恩的书桌，我们之前有介绍过，然后已经被恩恩画乱七八糟。真的，你看这个桌子，你要跟大家介绍你画什么东西吗？一只反过来的恩恩猫。哦，忘记画耳朵。其实还好啦，这橡皮擦应该擦得掉，但是真的，它一开始不是这样的。来，开电灯。好，现在是验收你的学习成果，这怎么念？风雾布的凹刀倒倒乌翁翁翁不倒翁，对，不倒翁。然后这个呢？你最需要是这个吧？嗯，翁勇，你知道这是什么吗？歌昂敢，第三敢，勇敢，勇敢。你最需要是勇敢，你知道吗？不要听到那个。僵尸就在那边瞎的乱叫，加油，恩恩猫，加油，恩恩猫。
写完了。真的，哎，写蛮快的哎。好，如果你今天是一个老师，你觉得小朋友写这样子是 OK 的吗？ OK。OK 吗？ OK。这是什么东西啊？这是凹泡。泡温。铁。对，你的凹不像凹。重写。你要认真写啊。好了好了，你可以玩游戏了。恩恩说他要来玩他的麦块给大家看。我们现在派可爱的恩恩来跟大家分享。我们给大家看看恩恩怎么用摇杆。要不要跟大家介绍你的把手？妈妈是 Xbox 的把手。那你怎么控制？因为其实之前有人提到说恩恩怎么玩。左手任务是做什么？左手任务是控制这个跟这个，然后右手任务是控制这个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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你要现在当场做一个连闪器给我们看。对，我要当场做一个连闪器。我先做连闪器的鼠标机关。好。对。好，现在我要来放弓箭。好。啪啪啪啪啪啪啪，连闪器完成。我有一个很奇妙的东西可以给你，就是这个。这个叫做抗蓝光眼镜，可以看萤幕的蓝光。对，可以转过来给大家看一下吗？好的，是抗蓝光恩恩。你看起来像柯南哦。人想永远只有一个。好，就先戴这个好了，至少玩游戏的时候要不会有蓝光对到你的眼。恩恩看起来好像是那种很会打电动的学霸。你看，你超可爱的。爸爸也做一个连闪，所以你要跟大家介绍。这是爸爸做的连闪器，我的原理是同时挥着上下让它推，然后呢，让连闪器受到那个同时的电力就射电不进。对，刚刚有没有觉得戴眼镜不舒服？所以绝对不可以让你近视，知道吗？知道。好，好，我们再玩十分钟休息喽。好。恩恩刚已经玩完了麦块了。然后也换好了衣服，你知道想要做什么吗？恩恩要来拍一个影片。对，我们会在下午的时候稍微拍一个影片。恩恩你要帮忙做什么？要帮忙打灯吗？拍电灯。好，这里呢就是我们平常的客厅，然后我们的摄影棚就是这样子，然后还有快要倒的安德在那边。对，我们的安德已经解体了。好，这边就是我们平常拍影片用的灯，然后帮忙开电灯。对，然后开好电灯之后呢，恩恩坐好，我是三二一。恩恩老师上课了。好，我们要出门喽 ，Go Go！ 你会玩吗？那个用电风扇吹耶。给我小风扇，玩小的。哇，哎，他走很快耶。这个是恩爸跟恩恩上次煮的防身兽，就是他用那个风扇风力的原理让他可以连。防身兽有12只脚哟。12只吗？我们给大家看一下，这个呢？哦，快！他有在飙车哦。哎，这风力真的强哎！我们拍完影片了，那我们想要去哪里玩？去野餐。对，走吧。我们电灯收一收，灯关一关。好，哔哔。哔哔什么？电灯。好了好了。我们看到爸爸满身大汗的背上。我们稍微跟大家介绍我们家客厅。其实我们平常拍影片就是在这个范围拍，然后呢，因为拍影片有亮度的问题，所以我们家里装了很多盏灯。那像这个灯呢，就是里面还装了很多那种 LED 灯。那装了之后就是这样，就是没有开，然后没有开的时候就会看很暗很暗很暗，会有阴影，要打开灯，然后就会变亮了，懂吗？如果大家想要拍影片，一定要记得灯光非常的重要。然后除了大家现在看到这两盏红灯之外，还有什么很重要？你要干嘛？天花板的灯。对，天花板的灯。其实这些灯呢，都是恩爸自己安装的。我们把所有的灯都关掉给大家看一次。这个是灯都没开的情况下，然后接着我们先开棚灯给大家看，然后就稍微亮一点，然后我们再开天花板的灯。对，这就是我们平常拍片的环境，就会这么亮。但是如果我们没有在拍片的时候，这些灯就关掉，然后这就是我们平常的环境。只是说
你有在拍片的时候看到了，我们就会比较暗一点。我们要先去野餐，然后野餐完再去吃刨冰。吃野餐，去刨冰，吃野餐，玩刨冰，吃野餐，喝玩刨冰，吃野餐，救命啊！好，那我出发喽。吃野餐，玩刨冰，我们要。Hello。我们在博二了，你知道我们现在要买什么吗？章鱼烧，章鱼恩，章鱼恩，章鱼恩哪里最好吃？这两球，我们先要来买这个，这是御间的章鱼烧，听说时尚玩家有推荐过，所以我们来等一下吧。哇，好多起司哦。多利多吃吗？对。哦，好特别哦。当当，我买好了。好啦好啦，那我们先去博二吃东西吧。走。Hello。Hello。已经到哪里了？博二。你要嘴巴打开。好，一二三，好棒，好，谢谢。我快乐晕了，我现在已经拿出了两台电风扇。天气很热怎么办？我们去吃冰。对，我们要去吃冰了。其实这边快天黑了，大港桥都开灯了，好美哦。我们在哪里？我们来到冰店了。对，我们要进去吃冰了 ，Go！ 欢迎光临。哇。这是恩爸的，它然后它上面是芒果，它这个珍珠可以淋上去。这是我的奶茶，哎，我的奶茶是一整块的，超多，好吃吗？好多，哇，漂漂亮。那这个芒果就是一片一片的芒果花排成的，我也要吃，非常的漂亮。我要开灯了。抱不住你，你是小皮蛋。老师，我们要下课喽。Yeah.